看看你这么远，你难过的太表面，像没蝙蝠的演员，观众一眼能看见。卡字。可配合你演出的我也视而不见，再比一个最爱你的人即兴表演。什么时候我们开启熟悉的底线？新时代的改变，看那些粗略的表演。可你曾经那么爱我，干嘛演出世界？我该变成什么演技才能延缓厌倦？我都随便，你演技也有限，又不用说哽咽，分开就平淡。可配合你演出的我也视而不见，别逼一个最爱你的人即兴表演。什么时候我们开启没有了底线？顺应别人的，我觉得改变什么演技才能配合主演？原来当爱犯下犯背后的界限，那些都有过期限。就是拖着，越演的中场戏越哭不出了，是否还记得？高中陪你演出的我，请你在表演，相信跟节目里的嘉宾人人挑选。